最后一台车。关键这个车底盘装甲也没有，侧缸也没有，如果再这样子来浪琴湾的话，车身一定会受伤的，一定要会受伤。绞盘时不时的停一下啊，别一直拉着，等会拉伤了很麻烦了，时不时停一下绞盘。别挠，别挠，别挠，没事，拉吧，拉吧，没事。那个灯本来就是坏的，没事。啊，这车头烂了，我也不管，关了。哎，过来了，过来了。好，上来了，马上上来了。再前一点走。妈的，他那个前锁呀。他没有前锁。没有前锁。哇塞，那浪琴湾你没前锁的话，出绞盘的机会大一半。